黄杆菌肺炎常见症状为发热、咳嗽、咳痰，病死率较高，不遗传。黄杆菌肺炎是指黄氏杆菌感染引起的肺部炎症，主要发生在婴幼儿和年老体弱者，可有发热、咳嗽、咳痰、气短、恍惚等症状。本病主要采用抗生素治疗，早期常规治疗后，可有效延缓病情进展。黄杆菌肺炎的病因及症状。一、病因。一、概述。黄曲霉在自然界中广泛存在，尤其是在水和土壤中。在医院中可以从水龙头、下水道、制冰机、冰水、盐水、加湿器、呼吸器、浴缸、药瓶和各种导管中分离出来。细菌的致病性不是很强，作为一种条件致病性细菌，通常不会引起感染，但在机体的免疫系统中可能引起感染。二、风险因素。这种真菌容易感染婴儿，尤其是早产儿。成年人的病例常见于老年和体弱的住院病人，或患有急性和慢性疾病的病人。大剂量的广谱抗生素、抗肿瘤药物、皮质类固醇、手术、气管切开等往往会导致感染。二、症状。一、呼吸衰竭。如果不及时治疗，随着病情的进一步发展，肺功能下降，可引起呼吸衰竭。二、败血症。病原体侵入血液并在血液中繁殖，产生大量毒素和代谢物，从而导致严重的毒血症。三、脑膜炎。病原菌可侵入脑膜，引起脑膜炎，表现为头痛、呕吐等。黄杆菌肺炎的检查及诊断。一、检查。一、预期的检查。当病人出现发烧、咳嗽、呕吐症状时，应及时求医。医生首先进行身体检查，了解病人的一般情况，然后可建议做血液常规检查、血液沉积检查、肝功能检查、肾功能检查、动脉血气分析、病原菌培养加药敏试验、胸部 CT 检查、心电图等，进一步了解病情，确诊。二、医学检查。医生检查病人的生命体征，如呼吸、脉搏、血压、心率、体温，然后用听诊器听肺部的异常呼吸音。三、实验室检查。一、血常规检查。外周血象显示白细胞和中性粒细胞增加。二、血沉检查。病人的血沉得很快。三、检查肝脏和肾脏功能。了解患者的肝功能、肾功能，与败血症患者常有肝肾功能异常。四、动脉血气分析。患者可能有低氧血症、高二氧化碳和酸中毒。五、病原菌培养加药敏试验。对病人的痰、血、脑液进行细菌培养，通过微生物鉴定可确诊。为了指导治疗，在培养细菌时，应增加药物敏感性试验。四、影像学检查、心电图。部分患者可能出现低血钙 ECG 异常变化和心律失常。胸部 CT 扫描，帮助医生了解肺部感染的程度。二、诊断。一、诊断原则。医生可根据病史和临床表现，发烧、咳嗽、咳痰，结合相关辅助检查，如病原体培养、胸部 CT 检查等作出诊断。在诊断过程中，有必要排除铜绿甲单胞菌、肺炎和其他由芳香杆菌引起的疾病。二、鉴别诊断。临床上，它必须与各种革兰氏阴性杆菌肺炎鉴别。铜绿甲单胞菌痰绿草或黄绿色，痰一般不如卵黄杆菌粗大。在细菌培养中，铜绿甲单胞菌能产生一种特殊的气味，菌落为蓝绿色、黄绿色。由产生芳香碱的芽孢杆菌引起的肺炎，有时与由芳香卵黄芽孢杆菌引起的肺炎相似，前者为灰脓样，临床情况不如黄斑菌病危险。慢性纤维空洞型肺结核患者中，黄氏菌感染容易误诊为肺结核复发，应注意反复痰菌培养，早期确诊感染菌。这种病容易引起败血症和脑膜炎。
传统的血液培养和脑液细菌培养都有助于将它们与其他细菌感染区分开来。黄杆菌肺炎的治疗。治疗的原则。苏云金杆菌属于细菌，因此一旦诊断苏云金杆菌，应采用抗生素药物进行治疗，往往根据药物敏感的结果来指导药物治疗。病情危重的病人可以适当的使用呼吸机。一般预后，本病早期诊断严重，盲目用药会贻误病情，尽早诊断，给予相应的更灵敏的抗生素，争取预后好。有害的影响。如果不及时治疗，可能引起呼吸衰竭、败血症等并发症，严重危害病人的健康。黄杆菌肺炎的日常防治。概述：患者应在日常生活中保持良好心态，积极配合治疗，注重自我管理，帮助患者康复。此外，应定期对病人进行检查，以便医生了解治疗效果，并及时调整治疗方案。生活管理。患者病情好转后，可在中午或傍晚适当锻炼，增强体质，增强免疫力。不选择过于剧烈的运动，可进行散步、太极拳等。注意个人卫生和环境卫生，患者应洗手、洗澡、清洁。患者应避免在花粉发病、飞絮或拥挤的地方，如有必要，戴上口罩。患者有时会有些心不在焉，出门的时候建议家人陪出门，避免发生意外。家人可以帮病人拍拍后背，病人自己也可以练习咳嗽，促进痰排出。如果病人是婴儿，应该好好照顾，避免哭闹过多加重病情。饮食管理。患者应加强营养，多吃高蛋白食品，如牛奶、鱼、蛋等。患者应多吃清淡、绿色蔬菜、柑橘、枇杷、梨子等，补充维生素，提高机体免疫力。亲属可以给病人高热量、易消化的食物。患者应适量饮水，多喝咸水，帮助缓解咽喉症状，保持机体正常代谢，促进排泄和健康恢复。病人可吃红枣、香蕉、鸭血、草莓等较多的食物。建议婴儿和儿童母乳喂养。病人应该保证能够做到均衡饮食，不乱吃辛辣食物。在病好之后，也要保持规律就餐，不吃垃圾食品。以下措施可减少这种疾病的风险：选择正规医疗机构进行住院治疗，积极治疗原发性疾病，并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服药，形成健康的生活方式，在外戴口罩，经常锻炼，增强体质，提高免疫力。在医生的建议之下进行锻炼，不要急于求成，否则受到伤害的还是自己。黄芪是个宝，常喝黄芪水，6个问题慢慢迎刃而解，你知道吗？黄芪作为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种中药材，除了可以有效辅助治疗某些疾病之外，还可以用来补益身体。平时可以利用黄芪的性质来调理身体，达到补气固表、利尿等作用。另外，黄芪还可以用来泡水饮用，或者和其他的药材一同煎煮后服用，均可以有效调理身体，增强免疫功能。那么，用黄芪泡水喝，身体会得到哪些明显的好处呢？黄芪是个宝，常喝黄芪水，6个问题慢慢迎刃而解，你知道吗？1. 稳定血压。现代医学证明，黄芪具有降低血液粘稠度、减少血栓形成、降低血压、保护心脏、双向调节血糖、抗自由基损伤、抗衰老、抗缺氧、抗肿瘤、增强机体免疫力作用，可用来治疗心脏病、高血压、糖尿病等症。黄芪还能扩张血管，改善皮肤血液循环和营养状况，故对慢性溃疡久不愈合者有效，而且还能消除肾炎患者的蛋白尿，保护肝脏，防止肝糖原减少。2. 延缓衰老。自由基是机体代谢过程中不断产生的，有害于自身的代谢产物。养自由基的过氧化物对细胞和机体衰老有至关重要的作用。
黄芪中还有一种叫做黄芪多糖的物质，可以提高机体免疫功能，提高超氧化物歧化酶和谷胱甘肽过氧化物酶的活力，清除自由基及脂质过氧化，延缓细胞和机体的衰老。3、提高抗病能力。现如今，人们的生活水平有所提高，但是人们却变得越来越懒，身体素质也随之有所下降，很容易导致致病菌进入身体，从而诱发一系列的疾病问题。对于刚经历过分娩的女性而言，身体是最为虚弱且气血大量流失，身体免疫力较弱。这个时候可以选择黄芪来改善血气，提高身体免疫力，补充所流失掉的气血。4、补气养血。经常吃黄芪有补气养血的好处，有益中功效。对于出现内伤、身体疲劳、胃虚脾寒、经常腹泻、出现气虚、气衰、血虚等症状，可以每日吃黄芪来到达补气养血的效果，远离这些疾病对身体构成的危害。但是必须要坚持，比如每天可以通过吃黄芪就能达到很好的补气养血的效果。5、改善心脏功能。黄芪有着丰富的营养价值，其中有一种成分对心脏很有好处。患有冠心病、高血压、高血脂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通常会有心律失常的表现。适量的黄芪泡水喝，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起到缓解心律失常的作用。同时，黄芪能够增强心肌收缩力，增加排血量，改善心肌供血机能。6、对胃炎有一定缓解作用。喝黄芪水能够提高我们身体的免疫能力，增强心脏的收缩能力，有效的帮助预防身体内循环出现衰竭。对患有胃炎的朋友来说，喝黄芪水能够有效的缓解胃炎的相关症状，提高人体对抗炎症的能力。同时，喝黄芪水还能够有效的减少尿液中的蛋白质含量。黄芪可以和什么搭配喝？1、山楂。山楂酸甜可口，它能促进食欲的功效广为人知，这主要是由于山楂中的有机酸含量很高，它能提高胃蛋白酶的活性，加速蛋白质的消化，促进胃酸的分泌，有调节肠胃的作用。山楂中的黄酮物质还能抑制肝脏中胆固醇的合成，具有辅助降低血脂的作用。山楂搭配黄芪一起泡水，能健脾养胃，加强肠道功能。山楂中的维生素 C 还能促进抗体的生成，为人体提高免疫力。胃口不好的人经常喝山楂黄芪水，脾胃功能会越来越强。2、菊花。黄芪菊花茶是一款具有补气固表、清肝明目、养血安神的茶饮，这两者一起搭配具有生津止渴、清肝明目的作用，可以治疗表虚自汗、气虚乏力、益气养肝，对长期面对电脑人群有很好的作用。这两味药材均为无毒药材，有的是药食同源药材，没有副作用。尤其是在秋季，皮肤和空气较为干燥时，喝黄芪菊花茶能起到滋润效果。3、鲤鱼。鲤鱼肉质细嫩鲜美，受很多人的欢迎，而且鱼肉的热量脂肪很低，特别适合减肥期间的人食用。有黄芪多的鲤鱼汤可以成为一种药食同源无副作用的食物。如果因为各种原因导致的低蛋白的水肿情况，使用这种方法可以起到很好的改善作用。哪些人群不适合喝黄芪泡水？1、平时尿多的人，利尿消肿是黄芪的主要功效之一。对于虚胖的朋友来说，饮用黄芪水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达到减肥的效果，因为黄芪水可以排除身体内多余的水分，而尿多的朋友就不适合饮用黄芪水，这样可能会增加排尿的次数和排尿量。2、容易上火的人，黄芪虽好，但是不适合容易上火的人服用，因为黄芪本身具有温补的效果，如果上火严重，并出现了咳嗽、咽喉肿痛、声音嘶哑等情况，需要针对上火展开针对性治疗，此时就不要再用黄芪泡水喝了。
以免其温补的性质导致机体内的上火症状更加严重，对人体健康造成一定的威胁。3、脾气很急的人，一个人如果脾气太急的话，说明他体内的阴火是比较旺盛的，所以才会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这类人往往还会有手脚发热、失眠多梦的症状。一旦他们服用了黄芪的话，可能会加重体内的燥热情况，让身体变虚。如果你真的比较喜欢喝黄芪水的话，最好可以搭配一些养阴气的药材，这样或许可以降低黄芪对身体的伤害。黄芪可以天天泡水喝吗？黄芪泡水是可以天天喝的，但是一定要遵医嘱使用泡水的剂量，一般推荐每天9到30克就是可以的。黄芪中含有皂苷、蔗糖、多糖、多种氨基酸、叶酸极锌、硒、铜等多种微量元素，具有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保护肝脏、利尿抗衰老、降血压和比较广泛的抗菌消炎作用。但是不是所有的人都适合使用的，如果肾阴虚、湿热、热毒炽盛者，是不建议使用的。